不明国籍船抵近美济礁，解放军果断驱离。连长，越是节日越要警惕。中秋假期期间，一艘不明国籍可疑船只悄悄向南沙美济礁抵近，解放军岛上雷达站第一时间捕捉到信号，守礁部队立刻转入战备状态，通过声高频持续进行喊话警告。央视军事报道11日披露了最新发生在南海南沙群岛海域的这一特情事件。虽然守礁部队很快就果断地将可疑船只驱离，但守备部队连长还是表示，越是节假日，越要比平时更加提高警惕。从媒体报道和其他开源信息来看，目前距离南沙群岛最近的非合作方舰船，主要是美军闪电航母的黎波里号2栖攻击舰，它正与远在关岛附近的日本、加拿大军舰进行联动式海上演习。对于被驱离的可疑船只，从央视报道来看，应该是伪装成渔船的高速快艇，这与低黎波里号2栖攻击舰担负的主要任务之一，以快艇等方式搭载特种部队，对岛礁、沿海地区进行隐蔽渗透，比较吻合。当然，首先要说的是，抵近美济礁的船只是在对解放军守备部队进行试探，企图测试我军在节假日的战备状态、反应流程等，甚至可能通过便携式装备或是后方海域待机母舰的侦测设备收集岛上雷达站的信息数据。这绝非臆测。今年3月至4月期间，美国战区网站持续报道了美军海豹突击队在菲律宾海、南海的一次特种作战演习，内容是以卡洛琳·乔伊斯特号秘密特种作战母舰在后方支持，海豹突击队搭乘突击作战快艇演练对岛屿、岛礁目标的渗透和特种作战，而属性首先是2栖攻击舰，其次才是闪电航母的迪黎波里号，同样具备类似能力。只不过在这次的南海部署行动中，没有公开报道提到迪黎波里号搭载了海豹突击队，只提及舰上有美军第31海军陆战队远征队。相比美国军舰在南海搞所谓自由航行，并不时闯入西沙、南沙附近海域进行挑衅，它的特种部队演练向岛礁秘密渗透可能更危险。这种渗透可能想达到的目的包括比舰机实现更近距离的抵近侦察，能收集到的情报也更细致和全面，对岛礁设施、附近水下防御设施实施破坏，疲劳守礁、守备人员、打击士气。综合来看，要么就是破坏我方对岛礁的有效管控，要么就是持续拉高我方守礁的各种成本。再看咱们自己这一边，央视报道显示，咱们在重点岛礁都部署了守备部队，他们就是常态化的保卫力量，并得到岛上雷达站、重火器的支持。岛礁附近水下应该还会有反蛙人设施，毕竟无论是美军还是周边某越，搞蛙人潜水渗透都是一把好手。在此之外，海军056系列轻型护卫舰、054A 护卫舰等的常态化巡航，是岛上守备力量的有力支援。如果遇到美军舰只进入南海的特别情况，052CD 等主力战舰自然会贴身伴航，时刻紧盯海军航空兵的歼11B 战机、飞豹战斗轰炸机、运富8反潜机、轰 6J 轰炸机等，也会根据实时要求在空中巡航。而且随着解放军无人化、智能化装备不断列装，性能大幅度提升，察打一体远程无人机、无人潜航器、长航时战略无人侦察机等，可以对南海重点海空域实行更持续和密切的监视、监控。可想而知，就是交上守备部队，也会有无人机在附近海空监视警戒的手段。最后想说的是，美军在我方周边海空的不断抵近、试探，一个重要目的恐怕是为了找到我方防御体系的弱点。唯其如此，解放军无论在平时还是节假日执行战备和巡逻任务时，都没有丝毫松懈，不给强敌任何可乘之机，才能让强敌看到我们的强大与决心，才能让其在企图干涉南海、台海时多掂量掂量自己是否承受得起沉重代价，三思而后行。美国国内的兰德智库曾经扬言，中国在3大领域超越了美国，甚至给美军带来了威胁。事实真的就像兰德智库所说吗？还是美国军工复合体专门用来鼓吹中国威胁，趁机赚个盆满钵满呢？咱们先来看看兰德智库所说的3大领域。1. 造船领域。海军。兰德智库曾经担忧，以目前中国造船厂的实力，10几年后人民海军就有可能拥有400多艘水面舰艇和100多艘潜艇，甚至有可能在新中国成立100年的时候，人民海军将会是世界上实力最强大的海军，没有之一。兰德智库给出中国独有的2个优势。其一，中国造船成本要比美国低很多，中国建造3艘舰艇的成本与美国建造2艘舰艇的成本旗鼓相当。其二，中国的造船速度要比美国快很多。
众所周知，我国是全球有名的造船大国，军用和民用通通手拿把攥。军用领域小到上百吨的导弹艇，大到8万余吨的航空母舰；民用领域各类集装箱船、LNG 船、豪华邮轮等都能轻松驾驭。近10年，我国各大造船厂纷纷下饺子，055、052D 和056系列驱护舰大批量服役人民海军，加强海军实力。而美国海军近些年新服役的舰艇数量少之又少，与人民海军形成了鲜明的对比。舷号118的阿利伯克级驱逐舰是目前美国海军服役的最新水面舰艇。美国受到去工业化的影响，导致国内造船业萎靡严重，仅有几个军用造船厂在苦苦支撑。兰德智库只是对比了目前中美两国造船业的现状，他觉得人民海军未来将会比美海军强。事实上，兰德智库是肯定了中国在造船领域的实力，但夸大了人民海军的实力。中美两国海军实力差距甚远，不是20-30年就能赶上的。中国奉行的是国土防御型作战，海军水面舰艇大多数是以小吨位的护卫舰为主，像052D 和55万吨大驱类的中华神盾舰数量占总体比重较少。舷号为569的054A 护卫舰，美国海军宙斯盾舰的占比非常高，护卫舰压根就没有。人民海军的潜艇大多数是续航力差且低航速的常规动力潜艇，性能难以跟美国的核潜艇相媲美。通过对比会发现美海军在舰艇质量方面还拥有极大的优势。2. 防空体系领域，兰德智库认为，目前中国已经拥有了完善的远中近程和高中低空防空体系，战斗力甚至不比美国差。目前解放军的防空体系主要由海陆空3个军种组成，空军主要是由防空导弹旅来执行防空任务，装备的远程、中程和近程防空系统分别是红旗负9系列、红旗负12和红旗22系列。红旗 6D 射程100多公里的红旗负9远程防空导弹，陆军主要由红旗负16、红旗负17导弹和多款单兵便携式防空导弹组成防空体系。海军主要是不同类型的舰艇分别搭载海红旗负9系列、红旗负16和海红旗负10等防空导弹一起组成海基立体防空体系。另外，我国还有红旗负19和红旗负26导弹来执行反导任务。虽然我国的防空武器现在发展很快，但是在反导领域与美国存在着很大的差距。美军在反导领域深耕多年，不仅仅有陆基反导系统，还有海基反导系统。萨德导弹发射车发射拦截弹，其配备的探测雷达可发现2000公里外的弹道导弹，因此兰德智库的说法并不完全准确。事实上，美军在反导领域优势非常明显。3. 弹道导弹领域，火箭军弹道导弹一直以来是解放军的长项。兰德智库称，美国尤其担心中国火箭军的反舰弹道导弹和高超音速导弹，美国并没有服役同类型的武器。东风 21D 曾经击沉过一艘1万多吨的大型水面舰艇，其实力不容小觑。中国是全球唯一一个服役反舰弹道导弹的国家，并且服役了2款，分别是东风 21D 和东风负26。另外，火箭军装备的东风负17高超音速导弹，诡异的弹道和强大的突防能力令反导防御系统无法拦截，同时它还拥有打击航母的能力。美军方曾经在2021年时声称，火箭军即将拥有一款在东风负26基础上研制而来的远程导弹东风负27，射程在5000到8000公里，它是第2岛链的噩梦，同时还能打击美国夏威夷群岛基地群。美国由于种种原因，中导条约和难以攻克技术，并没有研制和服役反舰弹道导弹和高超音速导弹，而目前在高超音速导弹领域也落后中国一个身位。以目前美国国内的状况，想要赶上中国估计很难，大家觉得是不是呢？不得不说，兰德智库对中国火箭军的评价还是比较中肯的，毕竟火箭军的战斗力是不容小觑的。要是美国派遣航母干涉解放军收复台湾的军事行动，多款航母杀手会让美海军航母真正体验无法拒收的东风快递。航母战斗群是美国未来干涉台海问题的主要力量。事实上，兰德智库所讲这3大领域并不完全准确。有网友疑问，兰德智库这样做的目的究竟是什么呢？4. 有何目的？兰德智库想要渲染中国军事威胁，为某些利益集团谋取利益。他们鼓吹中国如何强大，美国如何弱小，趁机想让国会批准更多的军费，就能有充足的军费购买武器装备，增强美军实力。到最后，所有人都皆大欢喜，有些人赚到了钱，也有些人赚到了政绩。
而这一切只需要美国所谓的智库不分黑白的污蔑中国。大家说是不是这样呢？中国不需要受到兰德智库的影响，我国发展军力不是为了欺负别人，而是为了更好地维护自己的合法利益不受到侵害。近日，美国智库在一份公开报告中称，如果美国在东亚地区和大国发生冲突，美军有可能要损失将近1000架飞机。众所周知，美国在东亚地区重点防范中国、朝鲜和俄罗斯3个国家，除朝鲜之外，中俄都有能力让美国在战争的前1个月处于挨打状态。是否真如美国智库预测，中俄都有能力让美军损失近1000架飞机？美军在日本和韩国多个军用机场部署了数百架各型战机，美军航母和2栖攻击舰携带的大量舰载机的数量也会达到3位数字。总体来看，美军能够投入的军用飞机接近1000架。2. 俄军实力不让小觑。首先，我们来看看俄罗斯在远东地区的军事实力。俄罗斯空天军拥有80多架战略轰炸机和中程轰炸机，将近一半的轰炸机兵力都部署在远东地区，目的不言而喻。除了承担战略打击任务之外，俄罗斯远程轰炸机还要承担常规打击任务。拿俄乌战争来说，俄罗斯紧急征调了多架图 2RM3 中程轰炸机执行打击亚速钢铁厂的作战任务，取得了较好的打击效果。如果美国和俄罗斯发生军事冲突，俄罗斯远程航空兵的轰炸机不仅会打击美国驻亚太地区的军事设施，而且还会打击美军的航母编队。俄罗斯具备这个能力。俄罗斯空军现役的米格31战斗机还有99架，包含米格 31BSM 和米格 31BM 等型号。米格31战斗机具备携带匕首超音速导弹打击地面目标的能力，俄军的一个米格31战斗机团就可以完全摧毁美军1个空军基地。除此之外，俄军现役的大部分护卫舰都具备发射口径巡航导弹的能力。俄罗斯海军太平洋舰队现在拥有3型导弹护卫舰，分别是 1155M 型导弹护卫舰、20385轻型护卫舰和20380护卫舰。拿20385轻型导弹护卫舰来说，虽然排水量只有2200余吨，基本和我军现役的 053H3 导弹护卫舰相当，但是该舰的对陆打击能力却远远超过我军2000吨级的导弹护卫舰，拥有3座4联装垂直导弹发射装置。该轻型护卫舰可以携带12枚口径巡航导弹。俄罗斯海军太平洋舰队的主力舰艇具有一次向对手发射数百枚巡航导弹的能力，可以对敌方多个机场进行打击。如果能够达成作战突然性，俄罗斯空天军的航空兵部队具备将对手瘫痪在机场的能力。除此之外，俄罗斯东方军区还部署了大量的3代半战斗机，比如苏 30SM 和苏35战斗机。拿苏35战斗机来说，综合作战性能不弱于美军的 F-15C 战斗机，具备夺取周边制空权的能力。综上所述，俄罗斯空天军和海军能够给美军造成沉重打击，但是俄罗斯海军和空军打击大型航母编队的能力还有些欠缺，主要是由于俄罗斯的反舰打击能力还停留在苏联时代，主要打击手段是舰舰导弹和空舰导弹。拿俄罗斯海军20380导弹护卫舰装备的主力舰舰导弹 SSN-12 来说，虽然号称最大射程超过了500公里，但是在无中继制导条件下，射程缩水非常严重。即使拥有500公里的大射程， SSN-12 反舰导弹也无法突破美军航母舰载机的防御作战范围。由此可见，俄罗斯军队的反航母作战能力已经处于二流水平。所以，如果俄美两国在东亚地区发生冲突，虽然俄罗斯会给美军造成严重虽然，但是在短时间内让美军损失1000架战机可能有些过于理想化。3. 中国实力更强。在很长一段时间，中国军队的远程打击能力聊胜于无，基本不具备利用常规手段打击1000公里目标的能力。但是现在中国军队的远程打击能力已经超过周边所有国家，包括俄罗斯。中国的远程打击能力主要体现在2方面，一是对敌方纵深目标的精确打击能力，二是对大型移动目标的打击能力。首先，我们来看中国军队的精确打击能力。现在解放军海空火3军能够执行远程打击的导弹武器多的一只手已经数不过来。中国空军最具代表性的是空射导弹武器是常见-20空射巡航导弹，该型导弹射程高达1500公里以上，大部分轰6机型都可以挂在数量不等的常见-20巡航导弹执行打击任务。据美国媒体称，解放军空军轰炸集团都拥有至少18架轰6系列轰炸机。拿轰6K团来说，一次就可以发射高达100多枚的常见20巡航导弹。
一个标准的轰 6K 轰炸集团完全有能力瘫痪对方有完善防御设施的军用机场，将对方的战斗机大量击毁在机场。中国海军现役的新型导弹驱逐舰和新一代攻击型核潜艇都具备携带对陆攻击巡航导弹的能力。鹰击18反舰导弹基础上发展的对陆攻击型号也具备打击纵深目标的能力。要说远程打击能力最强的军种，还是当属解放军火箭军部队。现役的近程弹道导弹和巡航导弹具备打击300到1500公里目标的能力。拿东风 15B 导弹来说，射程在600公里左右，可以使用多种弹头打击不同目标。东风 15B 导弹打击第一岛链的机场目标还有些吃力，而更大射程的东风负16导弹则可以完成打击任务。东风负16导弹的射程高达1000公里以上，所以确保攻击对方在第一岛链上的任何一座机场，让对方损失数百架战机不存在技术问题。虽然俄罗斯也具备打击对方机场的能力，但是中国军队的反航母能力超出俄罗斯一大截，主要是因为中国装备了多种大射程的陆基反舰弹道导弹。拿东风26导弹来说，具备打击3000公里以外的航母和2栖攻击舰，如此一来，有可能会造成美军数百架舰载机全部损失。美国一直想要压制中俄朝三国的军事力量，除了朝鲜以外，中俄都是顶级选手，中国的打击能力尤其强大，有能力让美军在短时间内损失近1000架军用飞机。舒尔茨亲自喊话，德企仍在出逃，头100亿在华建厂，德工业寒冬将至。俄罗斯对欧洲断气后，全球最大的化工公司德企巴斯夫警告要再次减产。万幸的是，他在中国广东湛江投资100亿欧元的一体化基地正式投产了。这样的优质企业在中国布局，不仅能带动中国工业再上一个台阶，还能帮助消耗我们用人民币买来的俄罗斯能源。自从欧洲深陷能源危机以来，巴斯夫就多次表示，如果天然气的供应小于最大需求的 50%， 就不得不关闭或缩减他在德国的基地了。巴斯夫是个化工企业，生产乙烯、塑料，甚至还有维生素 BA 等产品，基本上是站在工业链的开端位置。但德国没有天然气，对巴斯夫来说就是没了原材料，从根上就影响了欧洲的供应链。与此同时，中国的能源供应一直非常稳定，电价也很正常。巴斯夫湛江一体化基地能正式开始投产，对于巴斯夫来说相当于雪中送炭。中国外交部表示，这对全球石化产供链的安全稳定都非常重要。巴斯夫湛江一体化基地是我国化工行业的第一个外商独资项目，2018年就开始布局了，这也是巴斯夫目前最大的投资。投产后每年能给中国增产6万吨改进工程塑料，完全建成之后，这个项目也会成为巴斯夫第3大一体化基地。德国总理舒尔茨频频喊话德企不要过于依赖中国，但没什么人买账。今年1月至6月，德企在中国的投资额有上百亿欧元，涨势喜人。而且年初就有 71% 的德企表示会继续在华增加投资。在被警告和中国关系太密切之后，巴斯夫老总表示，中国有增速最快的化工市场，2030年就能占全球市场的1半，很难不来发展。而有巴斯夫这样愉快合作的例子，中国还会吸引来更多的外资。巴斯夫湛江一体化基地的投产意义远不止证明德国想对华脱钩的失败，还在于推动人民币结算在国际上的影响力。虽然听起来两者的关系有点远，但仔细看看巴斯夫的产品就很好理解了。巴斯夫湛江一体化基地的一期项目包括了年产100万吨乙烯和下游加工装置。乙烯就是石油加工的众多产物之一，生产100万吨的乙烯大概要用到320万吨的石脑油，而每5吨原油能蒸汽裂解出大概1吨石脑油。这样算下来，巴斯夫这个项目一年少说要消耗1600万吨原油。中国是全球最大原油进口国，根据中国海关的最新统计，今年1到8月，中国一共进口了 3.3 亿吨原油，同比增长了 33.4%。而在这么大量买进的过程中，我们大部分情况下又都在使用人民币结算，大大提升了国际贸易里人民币的使用数量和渠道，让全世界看到人民币的安全和稳定。美元之所以是国际通用货币，是因为一开始和黄金挂钩，后来又和能源挂上了钩。总之，大宗商品的交易结算一直是在美国的掌控之中，但现在人民币结算令得到了越来越多国家的认可。俄罗斯、伊朗和沙特这样的产油大国用人民币结算，是在不断强化人民币和原油的关系。中国现在最大的原油进口国是俄罗斯，接受人民币结算，而且俄罗斯又将人民币结算扩大到了对中国出口天然气上。
相信接下来人民币结算还会出现在能源之外的领域，也会出现在和其他国家的更多贸易中。近段时间以来，德国政界屡屡鼓噪摆脱对中国经济依赖，要求政府重新考虑与中国的经济关系。这其中的代表人物就有德国的经济部长哈贝克。据环球时报报道，德国焦点周刊早前透露，哈贝克正改变对华政策，甚至在审查是否将中国继续称为合作伙伴。与此同时，德国商报以援引多名德国联邦政府高级官员的话称，德国经济部希望大幅收紧对德国公司在海外投资的国家担保规则，以防投资过于集中在中国的风险加大。德国经济部的做法引发德国业界的担忧。德国工业联合会主席鲁斯沃尔姆表示，我们不应该从根本上质疑与中国的经济关系。德国金属和电气行业雇主协会主席沃尔夫在接受德媒采访时还警告称，德国工业在短期内几乎无法改变对中国的依赖，若德国与中国发生经济战，将导致德国工业瘫痪。在9日的中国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有路透社记者就相关问题进行了提问。对此，外交部发言人毛宁表示，我不掌握你说的情况，但是如果你说的属实的话，我只能说德国的有关措施毫无逻辑，非常荒谬。这些措施无论对德国自身的经济发展，还是中德务实合作，都没有任何好处。毛宁指出，过去50年来，中德始终秉持互利共赢的原则推进经贸合作，尽管面对众多的不利条件，今年1到7月，中德的双边贸易和投资都保持了增长。这种紧密的经济联系是市场规律和商业决策的结果，也是经济全球化的一个缩影。毛宁还说，我们希望德国能够秉持理性务实的对华政策，通过扩大双向开放，为两国高水平的互利合作和维护开放型的世界经济注入正能量，而不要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